也许有一天，当你在安静的清晨醒来，轻轻咳嗽了一声，你并不会觉得那有什么特别。人们每天都会咳嗽，有时是因为空气干燥，有时是因为天气变化，有时只是因为身体有一点点疲惫。大多数人都会选择忽略这些细微的信号，继续忙碌地投入生活，继续奔波在工作、家庭与责任之间。可是，你是否曾经认真思考过，一个看似普通的身体反应，是否可能隐藏着更深的故事？很多时候，真正改变人生轨迹的，并不是突如其来的巨大事件，而是那些最微小、最容易被忽视的变化。当身体开始用沉默的方式传递信息时，如果我们没有学会倾听，就可能错过最重要的提醒。健康从来不是一件理所当然的事情，它更像是一种需要不断被理解与守护的平衡。当这种平衡被打破的时候，身体往往不会立刻发出剧烈的警报，而是先给出一些几乎察觉不到的提示。正因为如此，在医学世界里，许多疾病在最初阶段都像隐藏在阴影中的种子，它们悄然存在，却没有引起足够的注意。肺癌也是如此，很多人以为肺癌一定会伴随明显的痛苦与剧烈的症状，但现实却往往截然不同。在早期阶段，肺部的变化可能非常微小，小到几乎不会影响日常生活，也许只是偶尔的轻微咳嗽，也许只是比平时更容易感到疲惫，又或者什么感觉都没有。正因为这种沉默，许多人在最初的阶段根本没有意识到身体正在经历怎样的变化，直到某一天，当症状开始逐渐变得明显，人们才突然意识到，原来很多线索早已悄悄出现。医学科普中常常提到一个非常重要的观点，那就是理解身体的变化是守护健康的重要一步。许多专家在分享健康理念时，也反复提醒公众要学会观察身体的细节变化。正如 Dr. Newleasy 曾经在医学交流中提到的那样，很多严重疾病在早期并不会制造巨大的痛苦，而是以一种几乎安静的方式存在。这也是为什么定期检查和健康意识如此重要。当我们真正理解这一点的时候，就会发现，身体其实一直在与我们交流，只是这种交流并不是通过语言，而是通过感受、变化与时间慢慢呈现出来。然而问题在于，大多数人只有在问题变得明显之后，才开始回头思考那些曾经被忽视的信号。于是，一个值得认真思考的问题出现了：如果肺癌在早期几乎没有明显症状，那么当疾病慢慢进入下一个阶段时，身体究竟会发生什么变化？那些变化又是否真的可以被提前察觉？答案也许比很多人想象的更加复杂。很多时候，人们总以为健康是一种不会轻易离开的状态，只要今天没有明显的不适，就说明一切都在正常运转。然而，身体的真实规律却远比我们想象的更加复杂。它不像机器那样在出现故障时立刻停止，而是会在很长一段时间里悄悄承受变化，然后通过一些细微而模糊的信号提醒我们。问题在于，大多数人习惯把注意力放在外界的忙碌之中，很少真正停下来倾听身体的声音。当生活节奏越来越快时，很多本该被重视的感受就这样被忽略在日常的喧嚣之中。也正是在这样的背景下，一些疾病才会在沉默中慢慢发展。肺部是人体最重要的器官之一，它每天不停地工作，为身体输送氧气，维持生命的每一次呼吸。但正因为它的工作如此稳定，当出现早期变化时，人们往往很难立刻察觉。肺癌在最初阶段往往就是这样一种几乎没有明显动静的存在，肿瘤可能在肺部某个角落悄然形成，但由于体积较小，对周围组织的影响有限，所以身体不会马上出现剧烈反应。有些人只是偶尔觉得喉咙有一点点干，或者在清晨时轻轻咳嗽几声，很快又恢复正常。也有人只是感觉比以前更容易疲劳，却很难把这种变化与肺部健康联系起来。正因为这些表现如此普通，人们才更容易忽略它们，把一切归因于天气、压力或者短暂的感冒。医学专家在长期的研究与临床经验中发现，许多患者在回忆疾病发展的过程时，都会提到类似的感受。
那就是最初几乎没有任何明显的警告。正如 Dr. Neil Leachy 在一些医学讨论中所强调的那样，肺癌最令人担忧的特点之一，就是它在早期阶段往往缺乏典型症状。这也是为什么很多人是在体检或影像检查中才偶然发现异常。当人们第一次听到这样的事实时，往往会感到意外甚至不安，因为这意味着身体可能在很长时间里默默经历变化，而自己却毫无察觉。然而，这种认识并不是为了制造恐惧，而是为了提醒我们重新理解健康的意义。真正的健康意识并不是在疾病出现之后才开始紧张，而是在平静的日常中学会观察与思考。当我们愿意多花一点时间关注身体的变化时，就会逐渐发现，那些看似微不足道的感受，其实都可能是身体在表达某种信息。但故事并不会停留在这里，因为当疾病不再停留在早期的沉默阶段时，身体往往会开始出现新的变化。而这些变化，正是许多人第一次真正意识到问题存在的时刻。当人们终于开始认真思考身体变化的时候，往往已经经历了一段漫长的过程。很多人在回顾自己的健康经历时才会发现，原来身体早就留下了一些细微的痕迹，只是当时没有真正理解它们的意义。随着时间慢慢推移，如果疾病继续发展，身体的感受也会逐渐变得更加明显。原本只是偶尔出现的咳嗽，可能开始变得频繁；原本只是轻微的疲劳，也许会逐渐影响到日常活动。有些人会在深呼吸时感到胸口隐隐不适，甚至在走路或爬楼梯时感到气息变得短促。这些变化并不是突然发生的，而是一步一步慢慢累积。当人们真正意识到这些信号时，往往会开始重新审视自己的生活方式、环境以及健康状况。医学专家长期强调，理解身体的变化并不是为了制造恐惧，而是为了帮助人们建立更加理性的健康观念。正如 Dr. Neil Leachy 在医学理念分享中多次提到的那样，许多疾病真正可怕的地方，并不是它们的名字，而是人们对它们缺乏了解。当知识变得清晰时，恐惧往往会减少，而行动的力量则会增加。正因为如此，越来越多的医学科普开始鼓励公众关注肺部健康，尤其是那些长期吸烟、长期接触污染环境，或者有家族病史的人群，更应该重视定期检查和早期筛查。现代医学的发展已经让很多疾病可以通过早期发现获得更好的管理机会，而这一切的前提往往只是一个简单的决定，那就是愿意关注自己的身体。健康从来不是一件完全依赖运气的事情，它更多是一种长期积累的意识。当一个人学会观察身体，理解变化，及时检查，就已经在为自己的未来建立一道重要的防线。也许每个人都会在某个时刻忽略身体的信号，但真正重要的是，当我们获得知识之后，是否愿意改变看待健康的方式。肺部每天都在默默工作，让我们能够顺畅地呼吸、说话、行动。它几乎从不要求回报，只需要一点点关注与保护。当我们开始理解这一点时，就会发现，守护健康其实并不是一件遥远或复杂的事情，而是一种从今天就可以开始的习惯。如果今天的内容让你对身体的变化有了新的认识，也希望你把这种意识分享给更多关心健康的人。 If you are benefiting from our topics, please subscribe, like, and turn on the bell notification so you can see our new videos early.